班，我上班的时候你帮我带瑞瑞，不是正好吗？那个，你要是工作忙呢，你可以把瑞瑞送去我家呀，不用非搬去你家吧？我想过了，一天两天倒是没什么问题，可是我爸天天这样，孩子会觉得咱们俩都不想带他。我不想瑞瑞觉得自己是个累赘，被我们当皮球一样踢来踢去的。你考虑考虑，包吃包住，而且你来的话，瑞瑞会很开心。我想想啊。妈妈，我生病了。我答应了。不来，不会是后悔了吧？小姨遇上干爸，不知道是信任还是不信。干爸就是看看这个玻璃脏不脏，可能得找人来擦擦。那小姨来了吗？没有。出去啊？跟爸去店里。对，我要去店里。那你去吧，我路上堵车了，瑞瑞我来带就行。啊，不差这两分钟，先进来。走吧。我给你介绍一下啊。这是厨房、客厅。往里走的第一个房间就是书房，你随便用。底下那两个房间，这边是瑞瑞的，那边是我的，这个房间是你的。谢谢。瑞瑞啊，干爸要去上班了，你自己在家要好好听小姨的话，听见没有？好。太好了，小姨和干爸住在一起了。是住在一起。有区别吗？那 我上班去了。干爸再见。瑞瑞拜拜。也这样吧，也是黑白灰。程木这个人也太无趣了。小姨给这里准备了份礼物，想不想看？是什么礼物啊？想。大功告成！大功告成！小姨，瑞瑞肚肚饿了。那瑞瑞的肚肚今天想吃什么呢？鸡蛋羹。瑞瑞喜欢小姨做的鸡蛋羹吗？超喜欢。走，给你做鸡蛋羹。走，做鸡蛋羹了。老大，我给你看个东西啊。这是新开的甜品店 Sweet。离咱们家就只有一条街的距离，这不是好事吗？好事儿，全国著名的甜品店都要跑到我们这儿来跟我们抢客源，那不正说明我们做的成功吗？也是啊，咱们店已经成为这一片的地标了，也难怪他们眼红。不过这话说回来，强龙难压地头蛇嘛。别轻敌，也别慌，按照我们自己的节奏来。明白。